1936年8月2日，在从哈尔滨前往朱河的火车之上，赵一曼向押送他的日本宪兵索要纸笔。他知道自己剩余的时间已经不多，但是此时他心里所想的并非是酷刑或者死亡，而是7岁的儿子宁儿。在那封著名的遗书中存在这样一句话，十分质朴：母亲无需借助千言万语来对你进行教育，就用实际行动来对你进行教育。当下所呈现出的平静状态，与他在过去9个月里所遭遇的状况形成了极为残酷的对比。赵一曼原本不叫现在这个名字，他原来的名字是李坤泰，他是四川宜宾人，他也是黄埔军校武汉分校第一批女学员中的一位。他是接受过现代教育的人，最终却在东北的密林之中成为了让日军感到头疼的白马红枪女政委。这样的人生转变，现在回想起来真的会让人觉得非常不可思议。1935年11月的时候，他在一场突围作战的过程当中受了伤，并且被敌人抓捕。他的腿被枪弹击中，骨头碎裂成了20多块。被押解到哈尔滨之后，才是真正开始遭受折磨。负责对他进行审讯的日本特务大野泰治在战犯的笔录当中提及，第一次见到赵一曼的时候，他大腿部位的伤口出现溃烂情况，裤管被血液浸透，但是他的意识却非常清醒。战后，大野泰治在太原军事法庭跪地进行忏悔。他回忆，在当时为了进行逼供，用鞭子去抽打他的伤口，还使用手直接去拧抠伤处的碎骨。可是没有想到，看起来比较柔弱的女人趁着审讯的时候，反过来向他讲述日军的暴行以及抗日的道理。大野后来承认，我在不知不觉当中成为了他的宣传对象。这么一看，肉体上的痛苦或许不是最为关键的，日军更没有办法的是赵一曼那种完全的精神抵抗。他们之后采用了更为残忍的办法，比如电刑。敌伪档案中记载着，一次电刑进行了7个小时，让他多次晕过去。但是所有这一切都没有让他说出哪怕一点情报。我认为赵一曼厉害之处在于，即便处于绝境，他依然能够争取到人心。在医院接受治疗的时候，他竟然成功说服了看守董宪勋以及护士韩永义协助他进行逃跑。3个人几乎就要达成成功逃跑的结果，可惜的是在距离游击区仅有20里的地方被追上了。这一次逃亡行动以失败告终之后，日军觉得从他那里无法获取到任何有用的东西，于是决定对他实施处决。网络上被大量传播的包肋骨、烙铁烫乳房这类具体细节，在正规的档案当中并没有相关记录。大野泰治的笔供里仅仅提及有鞭打、电刑等手段，这些手段也是非常残忍的，但是历史的真相就算不进行夸大渲染，也已经是足够沉重的了。最后提及那封遗书，赵一曼牺牲20年后，儿子陈业贤才在纪念馆看到母亲的手稿。他将遗书抄录下来，还在左臂上用蓝墨水刺了赵一曼这3个字。这种跨越生死的对话，比敌人任何酷刑都更让人内心震动。有学者曾表示，英雄的韧性并非源于麻木，而是由于知道为了什么而牺牲。赵一曼的诗作中写道，不惜舍弃头颅，去为了新的国家，甘愿把热血用来浇灌中华。如此看来，他实际上早已给出了属于自己的答案。